國內新冠疫情當咧加懸，來到流行期啊！疾管署也預告講，這疫情8月中會來到高峰，一禮拜就醫人數呢會超過5萬人次。有民眾佇咧怨講買無快篩試劑，若是藥師表示講，官方網站有設家用新冠病毒快篩試劑供應專區，民眾會當去查這超商或者是藥局供應的情形。目前國內快篩製造廠商的庫存有61萬劑，挺好應付民眾需求。藥局趕緊將新冠快篩試劑放佇個貨架頂面，就驚民眾買無會驚。因為最近新冠疫情真緊就清懸起來，而且進入流行期，藥師提醒講，使用快篩試劑進前，一定愛先確認產品是毋是也未過期，而且就算快篩是陰性，也愛真細膩。有可能是當下的話，病毒量比較少，那會建議的話是在24到36小時之後，還再重新做量測，會比較安全。根據疾管署監測，頂禮拜新冠疫情新增加42例重症，加2例死亡的病例。全台灣門診急診有1萬多人次，比前一禮拜大增加117%。全台基層診所普遍真有感覺。有醫師觀察，最近2禮拜新冠確診病人增加大約3成到4成，而且無一定會出現這個小新冠的情形。你有很明顯的疲倦、無力、酸痛、發燒，合併有呼吸道症狀，譬如說喉嚨痛、鼻涕或咳嗽的話，那最好是進行一下快篩。剛開始是有一些鼻炎跟咳嗽，那因為我咳嗽，我本身有氣喘，所以有點在感染之後就引發了氣喘的狀況。新冠確診人數快速增加，疾管署預估這波疫情會在8月中會上多，一禮拜就診的恐驚超過5萬人次。也為了考慮民眾防疫需求，食藥署佇官方網站已經設置家用新冠病毒檢驗試劑供應資訊的專區，提供民眾會使查到這個超商甲藥局普惠情況。本署盤點目前國內製造廠庫存約61萬劑，通路庫存約12萬劑，相關業者亦持續生產與鋪貨。由新冠疫情連續7禮拜清懸，新北市已經加強來調查甲杜比抗病毒藥物加新冠疫苗。高雄市是趕緊來爭取得到疾管署配送新冠疫苗2萬劑，提供予民眾注射。疾管署也呼籲高風險族群應該趕緊去注射疫苗，並且定定洗手、掛水安。若出現疑似的症狀，應該趕緊快篩，也是去看醫生來保護家己的健康。記者綜合報道。